如果你第一次做面包，不想揉面，家里又没有厨师机，那就做佛卡夏吧，简单又好吃，外皮酥脆，里面是糯叽叽的，无糖的面包，低脂低卡。今天我们就来做冬去春来佛卡夏。食材只需要高筋面粉、橄榄油、盐、酵母和水。先把鲜酵母倒入水中搅拌至融化。如果没有鲜酵母，那就换成高活性的酵母粉，也可以叫做低糖酵母粉。或者简单来说，做馒头的就可以，别用耐高糖酵母就好。再来就是一定要选蛋白质含量高的高筋面粉，像我用的这款面粉就特别适合做佛卡夏、恰巴塔、欧式面包。面粉中加入盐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倒入酵母水，搅拌至无干粉，再加入橄榄油，最后搅拌至橄榄油完全吸收即可。包好后放冰箱里水和半个小时。取出来后进行第一步的拉伸，拉伸折叠到中间，四周多做几圈，直到拉不动了，面团收圆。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因为蛋白质含量高，所以这个面粉吸水性比较强，面筋可以更好的形成，所以也不像普通面粉做出来的软塌塌，一拉就断，摔打起来也不会有烂面的状态。团好后放冰箱继续水和30分钟。水和拉伸这样的操作一共进行3次。第2次我们取出来后，将光滑的面团朝下翻面后继续拉伸。这里我就不重复画面了。包好保鲜膜后，冰箱低温发酵1晚上，大概约12个小时。第2天取出来后，面团表面撒粉，倒扣在发酵布上，轻轻整形，拉成一个长方形，然后分成6份。强迫症的话，可以按照105克的面团来分割，捏着边边随意整形成一个圆形，注意不要压扁面团。光滑面朝上，室温发酵40分钟。发酵间隙，我们来准备一下春菜、腊肠，还有各种春天的豆子、芦笋，炒出香味，加一些松茸鲜和咸盐即可，不用炒太久。准备好后，我们将发酵好的面团用刮板挪在烤盘上，表面喷油，中间压出凹槽，加入各种自己喜欢的食材。我还切了一些番茄做点缀，氛围感这不就来了吗？我还在表面喷了一些油，放了一些马苏里拉，用烤箱最高的温度烤13到15分钟，至表面金黄即可。出炉后放冷。表面是这种脆脆的，切开来看起来气孔也相当不错。最后分享一下保存方法，保鲜膜包好，冷冻保存，使用前1天放常温解冻，空气炸锅170度复烤5分钟即可，口感和出炉一样。赶快去试一试，等你们来交作业哦。